我去，机会来了，大拜年，这是一个超杀，18连胜了。对，感谢大家支持啊，谢谢。没有站榜小伙伴挂咱们直播间粉丝牌的兄弟们，可以帮主播站个榜。来，继续走起，这是不需要暴气能打出一套死的，已经下不来了。特瑞，野蛮冲撞之后再次追压一次头，好，往半边扔起，再抓，再扔，第二特杀出现了。谢随缘夜风的情书啊，漂亮！欢迎祥哥哥加入咱们的粉团，恭喜你！我说这里中间是选择了八神庵，哎呀，不好，对方也抓到一个他的一个破绽了。你会，我也会啊，你看到没有？八神本来皮儿就不厚啊，很不耐揍的，结果。就这么很轻松被他拿下来了，中断机往这边摔，好前冲，下逼再投超杀，要不要？下重拳对空，但是对方判定太强了，再扔还是没有自圆其来了。我说不断用涡轮发器做一个牵制，